你下次你也搞那么辣，你自己搞个小锅，你去来我车去。最近温州这边出了一个新规定，就是电瓶车老国标都不能骑了。最开始的时候是在路上查，骑到他面前就没收，后来慢慢的是直接到工业区，趁你上班的时间把你车拉走。现在是直接到小区门口，到你家门口去拉了，关键是拉走了就不可能赎回来，直接销毁。听他们说有500块的补贴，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有。这整得我们现在这个电瓶车都不敢骑出去了，每次我一骑出去就心跳加速，整得这个车像偷来的一样。现在抓得越来越严格了，实在没有办法，一咬牙一跺脚，还是换一个吧，不然被抓走了，就算补贴500块还是不划算的。姐妹们，你们那边有没有这种情况呀？不可能就是浙江温州这边才会有的吧？拿这个，这个我感觉中间宽一点吧，你要放外面相好放一点，是吧？就拿这个吧。就这个。外面箱应该可以放。外面箱直着放没问题。现在新国标这些车着实有点小，选了好几家店，最终选择了这一辆。本来是3890的价格，最终一弄砍到了3500。现在工作人员再给我们换电瓶，就可以骑回家了。把我家冬天带走出来，没有睡午觉，在这里他都打瞌睡了。电瓶上好了，于龙付了钱，我们一人骑着一辆，就准备去接我家夏天放学了。不好意思的，你脸红什么？我说，不好意思的。扣上，拉链拉上灯。多少钱人的3500。那样的差距就不够了，差距就不够了。公家查车啊，这样的不查，喂，这样的带上公家收就不够了。哪里有大蜘蛛啊？没有那天那个大，那天那屋那这么大，那天我们做饭那屋这么大，是不是？你怎么没上班呀？休息啊。今天怎么休息啊？你怎么又坐我位置？什么是你位置？不知道吗？那是我的位置。写你名字了？在这个家要分位置的。这是不是洗干净过的？你没洗啊？我就冲了一下。你吃馍呀？为什么我要吃馍？那你买馍来干嘛？饭没嘞，饭没嘞，你们俩吃屁！你不是一顿不吃馍都饿得慌吗？能不能加点汤哦？吃火锅不要加那么多汤，煮的清汤寡水的有什么好吃的吗？说了让你不要好了，你是那个吃都吃不了，那个嘴唇都痛，跟病一样，非要搞那么辣干嘛？吃都吃不了，辣都不是嘴唇都辣的都痛。这我倒没发现呀。这没发现啊！我操，没饭了，哎，那还有一点，我不吃了，为什么煮那么一点？没煮你的。说他憨他还不行，谁吃火锅去吃馍啊？吃火锅肯定吃饭嘛，吃菜嘛，吃馍嘛。那你一顿不吃馍，你都叫得慌的。来，牛肚，太辣了。他就故意不想让俺吃。我不喝，你下次你也搞那么辣，你自己搞个小锅，你去来我吃去，别跟着我吃。妈辣的满头都是汗，你看，你看这汗。我叫你买个鸳鸯锅嘛，你又不买。鸳鸯锅又不贵，20多块钱。来，整一个。多少钱？20-30块钱。大来你偷了2-3个，你爹买的，20-30块钱。不留你妈买那衣服我听不着了。对呀，你爹买的20-30块钱。啊？上次我们回老家那个多少钱？人家还带底座带锅的，直接插电了。我又没有说带底座的那种。来，还是我不要了，太冷了。早知道你他妈的天天吃那么辣，还不如那时候找个安徽的人，找个贵州的。现在也来得及啊。你走啊。你早来嘛。你不走怎么走的？你走马上就来。哎呦，看你那皮样，钱没有一分，鬼才跟你。谁规定就要钱哦？爱情无价。那人家图你什么？你说？爱情无价。你说人家图你什么？图你不洗澡？我跟胡一鹏吃的都不辣，胡一鹏也没感觉。我有时天天吃惯了，我这一阵我都没吃不清。太夸张了吧？那边煮的
但是我弄这样的，我就只弄我一个人吃的。你看这汗，这一颗一颗往下流的。吃我洗了一个少奶。没发现烧的奶粉。